Hello， 今天是2023年的10月27号，美东时间的10月27号，今天礼拜五，现在上午的早上的8点20，温度是15度，15、6度，今天最高能到，看一下，今天最高能到23度，明天到26度，明天大晴天，今天有多云，看这云层厚度呢，感觉要下雨，但是呢又没有下雨，哎呀，昨天晚上8点多，也就是北京时间的27号的早上8点多吧，就是我看新闻啊，哎呀，老李走了，哎，老李走了。因为我想着这个月我心脏也不好啊，搞不好哪天我也就刚过去了。谁知道这个老李呢，是吧？这个先走一步，哎，很快，26号就发作了，27号凌晨0点10分就过去了。不管怎么说吧，还是有福气的，起码没痛苦。是吧？不像那些大病啊，拖来拖去的，我操，整个人痛苦死了。瞎鸡巴整着开，这是停车道，这是能插队的地方吗？我操，搞他妈大早上骂人，傻逼！哎呀，这个，噔，老李都，哎呀，这个，嘿，没法说，这个咋说呢？你知道吧？我觉得今年心血管出问题的人很多呀。这个健康是个很大的问题，是不是这个新冠所带来的后遗症呢？我操，想不明白了。感觉这个不管是，哎呀，不管是这个，不管老少啊，不管男女，不管达官显贵，还是吧，平头百姓，哎呀，心血管现在成很大的问题了。是不是这个地球闲人太多了？他妈得收走一批人啊！谁不能这么玩啊？我操！老李同志，哎，老朱还在是吧？老朱还在，老温也在。哎呀，老李没了。哎，你说是按照这些，哎，你说吧，老朱、老温都70、80了，70、80都没事。老李呢70都不到呢，好像这老李是不是跟我们家老太太同年的？我家老太太好像也到70了。哎。别停，走，哎，走，对，有时候他光看红灯，他不看绿灯，绿灯提示你往这边拐，你就走就完事儿了。今天礼拜五，感觉路上好像没什么，好像不太堵车呀。礼拜五，就是说咱，哎，一般就是聊一聊这个事儿，但是咱不说过多评价，是吧？咱们是谁呀？要评价也怎么着也轮不到咱，但是具体做了什么东西呢？老百姓呢，咱也不知道，咱也没得好处，操！哎呀，我他妈的感心哪天咱也根儿过去了，就痛苦，就很幸福了。起码不痛苦啊，不受罪啊。噔。昨天我看那个贝塞有个房子，哎，是贝塞还是哪？忘了是大井还是贝塞？有一个房子，三层楼还是2层楼？大概5、6个房间，他要租，他要整栋租呢是租4000块钱，平均一个房间也差不多4、5、5、7、6、5、7、35、6、30，差不多要7、8、6、8，差不多600到700吧一个房间，600到700是吧？差不多吧，5、6个房间租4000块钱，差不多6、700一个房间。这样的话，如果说确实有。打车怎么开这么快？我加塞呢？如果说这个房子整栋你租下来，然后呢你再分租出去，就是一个房间你自己住嘛，然后呢剩下5个房间你就分租出去，是吧？这样的话你一个房间分700块钱，7、5、7、35，3500，你自己掏500块钱就够了。如果你觉得要赚一点或者要狠一点的话，比如说你要自己配水电暖气的话，那你一个房间租800，租700，租900也行。9、5、9、45，4500，你还有500块钱多，你可以交这个水电煤气暖气，对吧？这是可以的。但是你这个东西吧，也等于是一门生意了，也不是特别好做。哎呀，你说这个房子吧，咱不是，有个同事下了，习惯了啊，每次到这口子就要下高速，今天不在这下。你说那个房子5、60万，咱就说一般价位的房子啊，咱不说这个纽约这个比较变态地方的那个房价啊，一般情况下是，就是说你在
其他的州、外州、中西部都能买到不错房子的一个价格，5、60万应该是买的应该算是不错的房子了。那5、60万的房子，首付交30%、36、18也得交20万呢，是吧？交20万呢，我操！哎呦我操，去哪儿搞他妈20万呢？哪来的钱？当然你都是开店的这2年3年就来了呀，两三年弄个20万不是很正常的事儿。如果你是打工的话，那他妈弄10年也不一定有20万，10年有没有20万？哎。特斯拉，你看我基本上每天的视频啊，我每个视频我的那个车前面都会出现特斯拉，我操！从今年开始，我操，去年好像都没有见着，去年没怎么见着，今年太狠了，今年这个特斯拉呀大爆发，我勒个去，走不了嘛，这一天天的搁这堵着，我操！就是啊，你能插过去赶紧插过去，别在这磨叽。磨磨唧唧就不行了。哎呀，这条路不行的，也是不行的。买电车，哎，现在吧，你看前面2辆特斯拉，现在买电车基本上都是第2辆车，备用车买，很少第1辆车会在。首先它不是个长途啊，你比如说从东海岸跑西海岸，当然这个跑人也不多啊，但是也没这种情况，肯定有。那么你就也许你会到一些没有电的、没有充电桩的地方，那怎么办？就是还是在这个中短距离用这个车可以。哎，那个特斯拉皮卡是不是也出来了？特斯拉皮卡也出来，哎，不是皮卡，叫什么来着？卡车是吧？特斯拉卡车是不是也出来了？哎，什么人都有，现在世界上。这哥们呢有点，哎呀，这个太阳在云层里面，这个，就这附近的房子吧，特别难，哎，也不知道难找吧，反正就是合适的不多。这不2个车道吗？一个车道往右，一个车道往左，断车。这边的树好像还红了不少，这边还挺漂亮。可惜今天没太阳的话，今天考试了，今天考1天啊，考1天呢，考完了，然后明天休息，然后连着休3天半，3天半到4天吧，反正。哎呀，这跑步也不能跑了，那么球也不能打了。对，昨天打球去了，还行吧。昨天那个心跳都还好，心跳基本上120到130，最高也没超过140。我觉得心跳还 OK 的。OK， 我们现在这边没有车了啊，直接就停在这边就好。OK， 拜拜，我们下课再聊，拜拜。Hello， 现在是下午的2点10分了。我们今天非常早的下课，是因为我们今天考试，考了1天了啊，考了一张语法，考了一张阅读吧，阅读理解。再考了一张那个叫什么？考了一个电脑上面考了一些单词，像什么不规则动词啊，是吧？那个否定形式之类的，反正都以前考过的。然后下午呢考了一点阅读理解啊，基本上没什么作文啊，都是最多就写了一段文字，写了一段句子，反正就是类似于这样的。哎呀，他妈的，考1天了，本来想他妈的在这待一会儿，结果算了，走吧。考完就走了，然后呢，明天休息，后天休息，礼拜1休息，礼拜3、礼拜2有10分钟的网上 one by one， 可能，然后其他时间都休息。比如说我要休息4天了，赶紧在这4天里面赶紧多搞点钱，我操！还他妈的没有钱了，还他妈要租房子，还他妈要买这个摄像机，哎，一堆的事儿要买。你说咱摄像机是不是可以买，也可以不买，是吧？哎，摄像机可以买也可以不买，因为我这个 Pocket 2还能用着呢，还能正常用着，为啥要买？哎呀！然后改出了一份卷子，改了一个语法改错了。对，我又考70分，70。哎呦，我对运动分数呢很平均啊，
基本上都在70分左右。我看一下啊，我们加一个，70加70加90加80加60加70 440除以6，平均73分，跟我今天考的分数一模一样。平均考了6次，但这个小测验考了6次，我差不多平均都是在70分左右，总有1、2个、2、3个会错的。哎呀，这突破不了，完蛋了，也是很多突破不了。哎，今天上高速啊，操！今天导航，今天那个不去打球啊。今天为什么不去打球呢？我现在不太敢打。为什么不太敢打呢？就是我这个我这个筋膜炎又来了。哎呀，足底筋膜炎，时不时又要来。然后我不太敢打。然后那个什么，刚刚打了个电话，因为上个礼拜3就已经去拍了肺片了。然后刚打了一个电话给医生，给家庭诊所。我说你上礼拜已经拍了片了，怎么没打电话通知我呀？他说你的正常了。哎，我在想你正常你就不通知了，我操！真是，哎，现在人也太懒了，没有点服务意识。然后打了心脏科，打了2、3个，打了2点钟打一次，2点5分打了一次，2点10分打了一次。哎呦，我都没人接，打了2、3个电话都没人接，我靠，这么忙吗？哎，也不知道我这个片子到底是怎么样，反正现在也没人管了，这现在看，哎，这个现在没人管了，我操，现在就是这服务做的真是，哎，那我这个到底什么病啊？这没有人给我个说法，我操，哎，这没有说法，我操，这怎么弄啊？但是我还是想去查一下，看一下这4天的话，我要干活。下个礼拜看你什么时候有空了，咱们去查一下。这个不查我不放心，我操！现在弄得我。刚刚有一辆车，刚刚那个车想从我的右边超我的道，你怎么这么能呢？就这白车，一看就是不好惹是吧？你看没有，到处串的那种。啊，哎呦喂，我也不知道啊，这几天的不知道咋过的。这一年又过完了啊！这他妈的2023年过完了，啥也没干。你知道我班上那帮学生多大吗？都是00年的，00几年的。哇操！我都哎，看咱的年纪都不好听的是吧？说好听的叫叔叔辈，说不好听的就是哎，这个小爸爸，都00后，我操，01、02、03、0几年的，都是00后。天哪，咋就不行了？哎呀，行了，我不聊了，今天到这吧。这个天考完了就没事了，然后回去赚4天钱，希望能赚到多赚点，然后把房租赔了以后，对我还找房子呢，把房租赔了之后再买一个摄像机，哎，这要牙缝里面抠点钱出来也没办法。拜拜。